大家好，我是一个国语非常不标准的闽南人，今天来给同城鱼友上门开缸造景，安装管件以及水泵就没拍了，咱们直接看造景过程吧。老规矩，上 BGM。接下来喷一下水，看看效果如何。最后我们来加一下水，看看最终效果吧。